五十九岁和家境近照，不为五斗米折腰，错过陈浩南，至今单身，让人叹息。要说起荧幕中的英雄大侠，相信很多人会想到何家劲所饰演过的各种角色，风度翩翩、英俊仗义的展昭展大侠，一饱云天的华英雄，武艺高强的马永贞。何家劲总是温柔且不失勇猛，对朋友肝胆相照，对外痴心一片，每个角色都能信手拈来，演绎得栩栩如生。何家劲1959年出生于香港，从小父母就离异了，家中有一位哥哥和一位姐姐，何家劲与外婆的关系非常好。在进入演艺圈之前，何家劲的理想是做一名足球运动员，不过因为在中学毕业时疼爱他的外婆过世，而使他改变了想法，不惜远渡重洋到英国学习设计。在英国学习的那段时间虽然也比较艰苦，但是也很开心。等到他学成归来后，他发现演戏可以尝试到古今黑白各个道上的人物，是一项极具创意性和挑战性的工作，于是他放弃了所学的专业，一脚便踏进了演艺圈。1981年，何家劲报读了亚洲电视艺人训练班，毕业后就签约了亚洲电视。次年，刚出道的何家劲就与关之琳合作主演了古装剧《大将军》，随后两人再次合作主演了电视剧《再见狂牛》。1988年，何家劲前往台湾发展，签约加盟中华电视公司，与金超群共同拍摄了电视剧《八千里路云和月》，剧中饰演岳飞。1990年，何家劲主演了亚视电视剧《中华英雄》，剧中饰演了原主角华英雄，被原著马蓉成誉为最接近原著的版本。虽然那个年代的假发看起来质感又硬又粗糙，但是不可否认的是，何家劲简直是神还原，眉宇间的英气感觉跟漫画是一模一样的。而真正让何家劲火起来的，则是1993年的《包青天》，剧中他饰演了一位忠肝义胆、武艺高强的展昭展大侠。这部电视剧一经播出就轰动了整个华人地区，共拍了41单元，共236集，也是创下了纪录。而这个版本的展昭也是大多数人心中最为经典的展昭了。当时由于何家劲的展昭大红，这让华视上下非常振奋，对何家劲更是看重，精心为他策划了七侠五义，给他加重戏份。而何家劲也觉得要饮水思源，感激华视捧红了他，于是没多想就答应了片约。然而在开拍前，华视告诉何家劲说包公要换人，这让何家劲非常吃惊。他在询问了金超群得知真相后，为了顾全他和金超群的友谊，他毅然决定辞演，再加上香港无线也准备开拍新包青天，于是何家劲同金超群回到 TVB 去拍新包青天。这才有了后面焦恩俊版的展昭了。事后曾有记者采访过何家劲，他表示当时七侠五义的剧组非常有诚意地找他演展昭，当时自己也并没有想拒绝，只是他实在无法忍受他们对金超群的态度，还要自己与金超群撇清关系，拿钱作为筹码，
和嘉瑾当时非常生气，认为他们侮辱了他的朋友，也看清了自己，一怒之下决定与华氏一刀两断，这也就是何家劲那句不为五斗米折腰的由来了。然而在 TVB 拍摄的《心包青天》最终也是因为与 TVB 那番没有播出，据说是因为金超群与公司的经济纠纷引起的。而何家劲则成了整个事件中最大的受害者。从那之后，港台联合封杀何家劲，而何家劲则发誓再也不演展昭，不是怕重复自己，而是觉得这个角色让他失去了太多的自我。展昭这也随着何家劲的辞演落下了帷幕。其实算算看，我们在06年之前看到的展昭也就只有93年那一版了，从那以后展昭就消失了。之后何家劲来到内地重新开始，1997年出演古装武侠剧保镖，剧中饰演长风镖局少局主郭旭。1998年主演动作剧《马猛针》，这也成了展昭之后的又一经典之作。也因为转战内地而错过了《古惑仔》中陈浩南这个角色。《古惑仔》的编剧文俊就曾说过，郑伊健其实并不是陈浩南的第一人选，何家劲才是首选。何家劲剑眉大眼，轮廓分明，外形本来就十分漫画，尤其像黄玉郎和马荣成笔下的公仔。我们联络过他，可惜何家劲长时间在内地拍电视剧，根本就没有档期。很多何家劲的粉丝也是表示遗憾。2006年，何家劲为了弥补当年与金超群的遗憾，也是为了他对金超群的承诺，更为了对喜爱他的影迷一个交代，终于答应重新扮演展昭。只是这一等就是13年呀。何家劲说自己也没想到会再演展昭，只是他始终都逃不出命运的安排，既然已经风轻云淡了，他又何必介怀。2006年，何家劲与金超群、范宏轩再次合作主演了《心包青天》，之后铁三角组合又主演了《包青天之七侠五义》《包青天之碧血丹心》《包青天之开封奇案》，这也算是为展昭这个角色画上了一个圆满的句号吧。这些年何家劲基本淡出了娱乐圈，很多人都好奇他去干什么了。其实他早早的就开始下海经商了，与朋友合资开设了健康产品公司，可以说事业如日中天，还把厂房申请成惠州的旅游景点，占地20000多平米，后来又被评选为惠州市旅游协会形象大使。如今早已是身价过亿的富豪了。何家劲的感情生活也是备受关注，不过如今快60岁的何家劲却依然单身。其实他曾有过两段感情，1989年因拍摄电视剧《步了情》，何家劲与金素梅一见钟情，之后两人因再次合作电视剧《缘》而相恋，当时两人已经到了谈婚论嫁了，无奈最后却分手了。多
年后和嘉靖表示依然深爱着女方，双方有个承诺，那就是如果60岁时彼此都没嫁娶，就在一块共赴余生。何家劲也曾和李婉华拍拖5年，但是由于长期的分隔两地，感情也是越来越淡了，就分开了。谈及旧爱，李婉华一大赞这位前男友，何家劲是个好有上进心的人，当时跟他相恋已经听他说想要做生意，他很孝顺努力节俭同友善，也注重运动健康。不过我当时只想结婚生子，但他的工作基地却在内地，好难安定下来，我不想浪费时间，所以最后是分手。2013年，何家劲与金素梅在香港见面，何家劲则表示原来快乐可以很简单，10年后的一个拥抱就可以。男女朋友分手之后一样可以做互相关心的好朋友。如今已经59岁的何家劲似乎对感情看淡了许多，一心在拼事业，也许他是在等那个约定，也许他真的已经打算不婚了。